吃麻烦，吃麻烦。你好，人家，爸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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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好呀，你好呀，你也和老师抱抱，抱抱。哎呀，踩弱了，你踩弱了就。哦，没事，好，去吃完吧，你吃完吧。你也要抱吗？哎呀，好重，好重。他是达拉特旗特殊教育学校的实习老师石荣，95年出生的他是1年级的班主任，他期待能在这里实现自己特殊教育的梦想。这里教授课程的难度要比一般学校复杂得多，每一个字老师都要放慢速度，放大口型，重复多次，让孩子能够看清楚听清楚。与人交谈这样一件寻常的事情，对于这里的孩子却是来之不易。我毕业于南京特殊教育师范学院，会选择这个专业可能是因为我当时自己爱心泛滥吧。高中的时候我就经常去福利院献爱心，所以当时我特别向往这份职业。哎，去后面排队。王小姐去后面排队。大大。谁在谁后面了？来一口。我爸我妈一直特别支持我参加教师大学考试，他们就总觉得在学校工作啊，以后稳定了呀。但是，我觉得这份工作是特别辛苦的。既然进入了这个职业，就必须进入编制，我觉得才有未来。我在学校任职已经有1年了，不过现在还只算是临时工。但是我比较幸运的是，我刚好今年可以参加一次特教老师的入编考试。这个考试在这里呢，几年才会有一次，机会，考试机会和录取率都比较低吧。好多老师好几年才等到这么一次机会，可以去考试。我们工资待遇的话和正式工差距还是比较大的，但是工作内容和量是一样的，所以我非常期待这次考试。得到考试消息我就开始准备了，主要是可以作为正式老师去辅导孩子，另一方面就是可以提高我自己的工资待遇。我是鲍武。来看车，大哥看车。这不放心啊，你知道吗，他那个时间卡的，我以为他是从我说我下面我的视角开始他才开始计时的吧，但是我进去他从我进门开始就计时了，所以时间是不够的。对，我说嘛，咱们这个出来特别那个时间特别的小，就是他从你进门开始就开始计上时了15分钟，他不是说从你说的那天开始。啊，我对呀。开始我没点儿啊。拜拜。开始去。好的。没点儿啊。在回家的路上，路过帮一个同学张胜龙的家，石荣决定先去看望张胜龙，然后再回家。我几家？啊？
整理佛几几家？什么什么是佛几家？就是过来看看你。啊，对，好，哎呀，每天晚上每天喊人，每天不是喊。我子来了，对。哎，等了黄瓜地是不是浇过了？哎呀，不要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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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你会好好学习。你说我记得你是，我记得你是特别。你赵钱，赵钱现在，你等会儿当就做就有妄想的，天哪，还有就是再给再跳槽，你一下子刷一下不够了，你还得去。哎，这吃个。吃。你不能走，我把你腿都扭了。哎，在这最后肯定考够了。天哪，五个了，我就直接五个，他最起码一半了，干嘛？回你们家吧，去找妈妈，去找妈妈。对了，向妈妈来了。拜拜。嗯。半个月之后，考试结果出来了。石荣没有转为正式公务，他究竟是选择他的梦想，继续走特教之路，还是选择其他更实际的工作？对于很多年轻人来说，也许也会面临这样理想与现实的选择。